阿波罗新闻网独立、敢言、新颖，放眼看世界，展望新中华。纯摆拍，朝鲜核潜艇风光下水，可能无法正常运作。彭博爆炸消息，北京两线作战，噩梦将成真。中国前地产大亨邀多人运动，白妇女 CEO 抖出核弹级对话截图。圣经末日预言出现3征兆，信徒经跟记载一样。黄檗禅师的预言很清楚了，中共就要结束。欢迎来到阿波罗网热点直击。今天是美国时间9月8号星期五，亚洲时间星期六。我们通常在视频发布后不到1小时内提供字幕，您只需点击视频上的 CC 按钮即可打开字幕。您的点赞、转发和留言将推动油管推荐我们的视频，请订阅支持我们的频道。下面请看详细内容。纯摆拍，朝鲜核潜艇风光下水，可能无法正常运作。朝鲜周五宣布，首艘可在水下发起核打击的战术核攻击潜艇6日正式下水，领导人金正恩也风光主持仪式。根据韩联社报道，韩国联合参谋本部相关人士表示，军方研判潜艇下水仪式在咸镜南道新浦船长举行。然而，韩国军方对潜艇外观进行了分析之后，研判该潜艇似乎为了搭载飞弹、改装舰桥等部分以扩大空间，但无法正常运作。朝鲜选在建政75周年纪念日前夕，宣布建成首艘战术核攻击潜艇。这艘金君玉英雄号可在水下发起核打击，宣称下水仪式开启了朝鲜海军力量建设的新篇章，进一步加强国家核威慑力量的坚定意志。彭博爆炸消息，北京两线作战，噩梦将成真。彭博社援引2名印度政府资深官员报道，在美国多次在不同场合暗示询问下，大约6周前，印度国防部参谋长乔汉委托开展一项研究，就是中共如果对台湾发动侵略，印度应做出何种反应。评估的选项包括充当后勤补给枢纽乃至军事介入的可能性。印度军方将研究的选项之一是充当后勤枢纽，为盟军基建提供维修和保养，并为抵抗中共的军队提供食品、燃料和医疗设备。2位官员补充说，更极端的情况是评估印度直接介入的可能性，即在北部、中印边境开辟新战场，从而让中共面对两线作战。但专家也坦言，台海若爆发战争，印度直接军事介入的可能性极低。印度提供安达曼和尼古巴群岛作为美军阵营在台海冲突期间的海外基地的可能性最高。一位官员表示，虽然尚未确定提交这项研究的最后期限，但印度军方已接到命令尽快完成。评估的结果将作为总理莫迪和其他政治领导人提供决策参考。印度陆海空3军前参谋长8月初出席了在台北举行的凯达格兰论坛2023印太安全对话。印军新近退役的3个军种的最高指挥官到台湾参加了地区安全论坛，尚属首次。中国前地产大亨邀多人运动，白妇女 CEO 抖出核弹级对话截图。中国地产界爆发大丑闻，投资界女强人、金融公司云和变量集团创始人兼 CEO 刘夏近日在社群网站实名举报知名16集团的前总裁桑春华，更爆料桑春华在公司内斗中落败。文章一出，震惊业界，引发热议。16集团总部设在北京，连续7年荣获中国房企100强之列。事源于刘夏9月6日在微博实名爆料，揭发50岁的桑春华在微信发出邀约，指他以吃饭为由在北京邀约多人运动4批，未参与就被微信和电话辱骂数十分钟。刘夏进一步痛斥做地产的这是什么素质，活该你抢不到公章。刘夏并上传2人聊天记录截图，虽然相关文帖在微博上已被删除，但网友早已截图疯传。当天晚上，16集团在官微发布声明，指桑春华已被解除劳动合同和全部职务，又指不存在抢公章问题。根据聊天记录显示，刘夏起初同意邀约，但后来以他们也不想为由，最终选择放鸽子，
引来桑春华翻脸辱骂。对话中，桑春华提及嫪毐一、嫪毐二，但相关对话和文章未提这2名男子身份，研判也是商界高人。圣经末日预言出现3征兆，信徒经跟记载一样，圣经中的末日预言正一一应验。基督徒、伊斯兰教及犹太教的3教圣地耶路撒冷，其哭墙日前出现一条蛇，并吓跑一只鸽子，引发信徒担忧，这象征人类进入危险时代。各有网友指出，包含这起事件在内，以色列已在近5年重现圣经中末日预言的3征兆。台湾东森新闻据英国镜报报道，以色列2018年诞生一头红色母牛，而红牛在犹太教及基督教故事中都以时代终结象征出现。尤其正统犹太教认为，红牛的出生与牺牲会发生在耶路撒冷第3圣殿建造前，圣殿重建后，弥赛亚将会到来。而犹太人的前2座圣殿已经被毁，以色列土地近2000年也都没有红牛出生。被认为植物、鱼类或其他肉眼可见生物都无法存活的死海，有摄影师在上个月目击死海中某个水坑同时出现鱼类与藻类，跟希伯来先知以西结的预示的死海将有蓬勃生机内容相符。以西结更预言，当犹太人回来时，这片土地将繁荣昌盛。而最近的哭墙蛇事件，则让人们联想到亚当与夏娃被蛇诱惑故事。这3大迹象让不少信徒怀疑，圣经中的末日将会实现。此外，以西结的以西结书除了是犹太教经典，基督教也把它奉为圣徒和先知，古兰经还2次提起它。黄檗禅师的预言很清楚了，中共就要结束。赤鼠食同运不同，中原好景不为功。西方再见南军至，刚到金蛇运已终。这是黄檗禅师预言中共的一首诗。黄檗禅师的预言诗共14首，前面12首从明亡到民国，两岸分治已经全部应验。这是第13首，关于中共最后一首是结语，没有实质内容。这首诗第一句提到鼠，2020年为鼠年，最后一句提到蛇，2025年为蛇年。第2句好理解，中原好景不为功，中国的经济发展也算不上他的功劳。关键是第3句，西方再见南军至，西方对应五脏为肺，南方对应五行为火，再见为双火，所以这句话可以理解为肺炎。这是声明人吴刚、李明、张涛等97人发在大纪元散退网站上的内容。散退就是退党、退团、退队。这场全球运动从2004年12月开始，到现在大纪元散退网站人数已经有4亿多人。资深评论员林峰指出，散退运动就是以和平的形式，就像印度甘地的不合作运动那样，与中共共产党不合作。吴刚等97人的声明还说，这样看这首诗的意思就很清楚了，中共将在一场瘟疫中结束。这场瘟疫开始的时间是鼠年2020年，结束的时间是蛇年2025年。从目前来看，应验的可能性也很大，至少前边3句已经应验了。声明最后说，毛泽东说他是和尚打伞，无法无天，但是8341的故事证明，其一生从生到死都已注定。中共张牙舞爪，战天斗地，同样生死有命。我们声明退出中共这个魔鬼组织，跟着魔鬼走，只有作恶犯罪下地狱，不会有第2种结果。阿波罗网副频道视频今日内容是：弃香港泄洪保住深圳，网上炸锅，港人忆涿州事件。傅小田与搞权色交易的深圳市长。川普若再次当选总统，中共侵台可能性是0。入境中国有风险，台湾人1年4000多宗求助。请点击右上角观看。感谢会员的无私赞助和大家的支持，请您订阅、点赞、转发和留言，分享您的见解。也欢迎您在干净世界订阅我们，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再会。